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恒河，欢迎大家来到恒河观点频道。今天是8月25号星期四。先说一下哈，我现在考虑呢从下周开始做直播。先是我自己讲一下关于时事有关的一些事情，然后呢有一点时间呢和观众朋友互动。时间呢大概是定在美东时间晚上8点或者9点。应该和现在做节目时间差不多，但是呢还没有完全定下来啊。那么这周呢要解决一些技术上的问题，如果顺利的话呢我们下周就可以开始。好，今天先讲一下哈，美国参议院呢有个参议员叫玛莎·布莱克本 Blackburn， 他突然访问台湾，那就成为了本周第3波访问台湾的美国国会代表团。我最早注意到这个来自田纳西州的美国参议员呢是去年，他引入参议院的一个提案，就是说去检视中共是怎么样利用姐妹城市，也就是友好城市来渗透影响美国的。因为我对中共的这个所谓姐妹城市啊这个项目一直是很感兴趣。我认为这是一个非常重要，但是在美国呢还很少有人关注到的一个议题，就是说对美国威胁很大的。所以呢当看到有人已经开始在国会提案了呢，我就注意到了。那么这次他访问台湾呢，有意思的是他在自己的推特上用中文发了一个推，说我刚抵达台湾是为了要向北京传达一个信息，我们不会接受霸凌，美国将坚定维护全球的自由，不会容忍伤害我们国家及盟友的行径。那短短一周哈，已经有3波美国议员了，那将来还会有更多的其他国家的议会议员代表去访问台湾。对于中共来说的话呢，确实是一个比较尴尬的事情。那么第二个跟美国有关的事情呢，是佛州的州长德桑提斯。我们知道前几天呢，拜登呢，有一个行政命令，就准备免除学生贷款。他当然有一些标准了，就是说年收入多少以下的免除贷款，那个贷款是多少的。那么德桑提斯呢，他就回应啊，说让一个卡车司机去支付一个性别研究的博士生的贷款是最不公平的。他说纳税人不应该为免除学生贷款付账，拜登的命令是违宪的。这是他的说话哈。我个人认为呢，既然是贷款就应该归还，如果说归还确实有困难的，经济条件实在是不行的，那么怎么办呢？我觉得可以做特案处理，就说一个一个的审查，可以免除某些人的贷款，这个没有问题。但是呢他不应该一刀切，因为这是一个信用体系的问题，就既然是这么多人贷款了，你忽然之间把大家的贷款都免了，这个我觉得是不公平的，对很多人是不公平的。因为大多数人被他免除贷款的人是有偿还能力的，一刀免除贷款哈，我觉得我总感觉他不是为了解决问题，而是收买人心拉选票。今天我们讲一个主要的问题哈，就是长江流域呢持续高温大旱，而且现在限电。这个呢究竟是天灾还是人祸？因为这件事情我特别关注的是，因为我在国内的时候哈，一直生活在长江流域，从长江最下游一直往上游走。那么这次报道灾情非常严重的地区呢，好几个地方都是我很熟悉的，我生活过的地方。你看我出生在上海，曾经在江西插队，插队的时候呢在九江地区的新直县，就是这个鄱阳湖上面，这次不是大旱以后露出来了一个洛星墩嘛，洛星墩整个就露在旱地上了，就是那个地方，那个地方其实就是新直县，洛星墩就是新直县，就是以这个洛星墩命名的，新直天上掉下来的星，是这么命名的。后来在南昌又待了几年，也是一个著名的火炉。最后呢到了重庆，在沙坪坝待了好几年，又是个火炉。所以我对这次高温大旱呢，它是有一个好像我自己难以置身事外的一个感觉，跟自己关系很密切。那我先讲一下哈，这里其实有很多故事，但是呢都跟这个没有关系。我一般很少讲自己哈，有机会以后会讲一些。先讲一下这个鄱阳湖。鄱阳湖呢其实当地人叫鄱阳湖。新直县呢是夹在这个鄱阳湖和庐山之间。
我当时呢是在这个县城北面的叫做五里牌，五里牌那时候叫五里公社，就是离县城五里嘛。那里有个农科所，其实讲农科所呢就是开荒。当时那个位置哈，你干活的时候每天都能够看到一个著名的黄岩瀑布，就是在庐山上面半山。当地人把它叫做马尾泉，因为它形状呢像马尾。这个瀑布呢很有名，是因为李白的诗里面有，就是飞流直下三千尺，所以这个瀑布呢在中国应该是家喻户晓的。不过说实话，当时在那里插队的时候，对那个瀑布好像看上去没有那么大兴趣了。这次看报道说到天旱哈，说著名的庐山瀑布只剩下一条线，大概我觉得讲的就是这个。因为什么说大概呢？其实庐山有很多瀑布，在庐山东路，靠南面有归宗寺的，玉莲泉，底下就是那个王羲之的那个洗墨池嘛。在北路呢，有这个就靠北面，也是东路靠北面呢，有海会寺上面的三叠泉。其实三叠泉的水量和气势啊，要比那个黄岩瀑布要大得多，但是在山外你看不到，所以没有那么有名。那么说到海会寺呢，我就顺便讲一下，我上次讲过这个故事，就是那年鄱阳湖发大水，那么水道都被淹了，这时候呢可以收割了，但是你如果不去收割的话呢，就会浪费掉，所以呢我们就去到海会那边呢，去抢收的地方就在海会附近，但是是在靠湖边，去抢收那个淹过头的水道。但是那没有讲的那部分，我当时讲的是讲的湖边上有这个丁螺，就是有血吸虫，但我没有讲的呢是收完水稻以后呢，就回五里牌的路上呢，我就听说那里离这个白鹿洞书院不远，所以呢我就到白鹿洞去了一趟。我跟大家说，我说谁愿意跟我一起去，大家都不愿意去，所以我就一个人去了，一个人跑到白鹿洞书院去逛了一圈。白鹿洞是中国四大书院之一嘛，不过那个时候呢应该是最不景气的时候，也没有围墙，也没有围栏，也没有人收门票。印象比较深的呢是有一个人在那里去把那些石碑啊去拓片，这个喜欢中国书画的可能知道哈，拓片是以前没有印刷术嘛，没有什么印刷，就到那个石碑上面直接往下拓，居然也没有人管。现在想起来的话呢，可能是一个传统文化的爱好者，只是不知道这个人呢是不是还收藏这些拓片哈，还是已经拍卖了。现在可能肯定是不让去拓了。那另一件印象很深的呢是，就当时看见散乱在这个书院外面的一些墓碑，都已经有的是倒了，有的呢被农民用来做这个水田那个排水口上面这个铺路石。我就很感兴趣的去看了一下那些是什么墓碑。我读了一个，当时非常震撼。这个是一个北伐军人的墓碑，他屡立战功啊，因为作战英勇呢，被提拔了当军官，后来参加这个庐山军官训练团，在训练过程当中累死的。所以当时我就非常奇怪，就是国军训练有这个强度有这么高哈，因为那里有好几个墓碑都是那些庐山军官训练团的那些受训的军官的，所以当时我很震撼。那么我在当时在那里下放的时候呢，还听过一个抗战的故事，就从那里知道呢是抗战实际上是国民党打的，因为在那个时候文革当中嘛，你很少有其他外面的资料。因为新址县就是九江这那一带哈，是武汉保卫战的一个外围战，国军有一个师驻守在那个里面，一座山上。他坚守了一个月，日军没有攻下来，后来呢是被这个汉奸带路绕到后方去，把他们给全歼了，所以一个师全师阵亡。我在下放的时候还有人在那座山上捡到过那个钢盔啊，还有这个一些弹药，别的我不知道哈。就是其实到农村去学了不少东西，只要你愿意学和愿意听，其实我知道国民党抗战中共不抗战，下放的时候就知道了。在那几年呢，年年七八月份都会发水，只不过大小而已，就是说真正发到洪水的它不是每年都有，
就是在冬季枯水的时候呢，也从来没见过湖底，至少我在那里那么几年没有见过。要知道这个鄱阳湖是中国最大的淡水湖，要水面露出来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所以说现在确实是变化很大。那么今年呢，我觉得哈，这个高温和干旱呢，它是互相促进的，就是说温度越高的话呢，水面蒸发就越多，那么就旱情就越严重。这个呢和修坝修水库是有直接关系的，因为你只要在河上面拦一个坝，那么它的上游就是一个水库，这样子的话呢，它的水面面积就大了很多，就比一条河流的流动的这个河要大很多。那么一方面呢，中国有世界上最多的水库哈，据说有近10万个水库，至少占全世界总的水库量的50%。而长江上游的支流呢，更是水库群，水库特别特别多，因为长江上游的那些支流啊，它这个落差很大嘛，所以为了利用这个落差的这个河水的动能呢，就一个坝接一个坝的修，所以河道呢就不像河道了，有些这个修坝修的密集的地区啊，看上去简直是像一个河流组成的梯田一样。当然如果是正常年份，这个汛期水多可能看不出来，但是到了水少的年份呢，那么绝对是一个加剧干旱的因素，因为它整个水体面积表面积增大了，蒸发就多了。我不是这方面的专家哈，但是我自信可能在很多常识方面哈，可能比专家还要好一些，因为我们从三峡论证来看，三峡是经过专家论证的，后来这个黄万里预测的所有的这个缺点都发生了，问题都发生了，但那么多论证的专家呢，所以我认为专家有的时候哈，特别是在政治影响下的专家，我觉得没有良知的专家比外行要可怕的多，外行至少还有常识嘛。那么上次疫情的时候呢，我谈到哈，就是科学再发达，人的决策还是很随机的，比赌博好不到哪里去。中国的水库是另外一个例子，以前一直存在的问题是因为三峡最有名，所以举例子很多嘛。其实所有的水库都有同样的问题，就是抗洪和发电之间的矛盾。如果一个水库的设计是两种功能兼有的，那就哪个功能都不能发挥作用。但是单单不说发电哈，就单从抗洪来看也是一样的，就是根据王维洛的说法哈，中国现在都是靠水库来控制河流的水量，所以现在我们看到的下游的水量并不是天然的，很多是水库控制的。那么这个呢是由水利部统一调动的，因为每年七八月份嘛都是汛期，就预计会有洪水，所以呢六月份的时候呢，他们会把水库水放完放掉，这就是所谓的计划经济，就是连河流的流量都被计划了，这个真的是非常可怕的事情。王维洛认为呢，就这次洪灾主要的原因就是中共预测错了。这次灾难哈，这次这个旱灾哈，主要是中共预测错了。至少出现了两个后果，就中共先把水放掉了嘛。那么一个呢是大旱之前水库没有能够蓄水，那么它就没有了抗旱功能，也就是说它不能向下游再放水，就是当出现旱情的时候，它没有办法再向下游放水了，因为水已经放干了。再一个呢是水放完了以后呢，连电都发不出来了，所以从这方面看来，就是说即使有了知识，人的判断能力哪怕是一个很强大的政府还是非常有限的，就科技有的时候看起来很发达哈，但是和自然相比的话其实相差甚远。我觉得人在自然面前就应该谦卑，否则是要受惩罚的。那么这次呢看来就是几种效应呢累加起来了，所以我觉得人祸的因素呢是非常大的。那么这个瞎折腾的例子呢其实很多哈，后果也很严重。顺便说一下跟水有关的，一个呢就是根治海河，一个就是南水北调。我们知道1963年的时候呢，海河是中国的北方的那个除了黄河水系以外最大的水系了。1963年呢海河泛滥，这件事情我记得很清楚，因为那一年呢，好像是我哥哥毕业分配到天津工作，后来呢就被大水堵在天津城外进不去了，
好像堵了一两个星期才进去的，就在火车上被困了一个多星期，所以记得这件事情。那毛泽东呢，就因为那次水灾呢，就说一定要根治海河，结果呢就动员了很大的力量去根治海河去了。海河水系建了2000个水库，整个流域的开发利用率达到了90%。但一般人认为啊，河流要保持这个河流健康生态的话，它的开发面积不应该超过40%，开发利用率啊不能超过40%。结果呢，不仅洪水没了，水也没了。所以进入80年代以后呢，海河流域的21条主要河流全部都出现了断流，每年断流的时间都在200天以上，有的会达到300多天。所以说这个整个这个水系其实就完了。结果呢，把北方水系折腾完了以后呢，北方没水了怎么办呢？又出了个馊主意，说南水北调，这个更是一个疯狂的行为。好，现在好了，南方的水都没了，拿什么去北调？所以我说共产党就是瞎折腾，但是倒霉的呢是中国老百姓。那么这个呢，这次有多严重呢？和历史比哈，那么据中国水利部说，今年长江的这个夏季降水量是1961年以来有记录的最低。国家气候中心呢说，这一轮持续热浪强度也是创1961年以来最强水平。为什么是1961年呢？我们知道3年大饥荒算起来的话，是从1958年嘛到59年到60年到61年，就是说。真正开始是58年，也就是说是最后一年，但是人们记得的呢都是3年大饥荒的人祸，很少有人记住，后人也很少听说真正的灾害来自1961年，因为58、59、60年3年都是风调雨顺的。那么为什么会61年出现大灾呢？我觉得从两个角度看，一个角度呢就是大跃进大炼钢铁，全国的树木都砍完了，所以生态失调，出现了极端气候。那么从另一个角度看呢，就是这个大跃进致使造成这个几千万人死亡，造的业太大了，老天发怒了。那么今天的极端灾害呢，我们来看一下历史上有没有，我觉得研究中国气象史的应该出来说几句话。我记得多年前我做过一个节目哈，讲的是从西北地区的一个岩洞里面发现了一颗生长了1000多年的钟乳石，拿来做研究，就是把它破开来嘛，因为钟乳石呢有年轮的，就看这个1000年来的降雨量，它这个年轮的宽窄啊也是跟降雨量有关的。结果发现呢，唐朝末年的时候，东南亚季风减弱，导致这个带来的水量大量减少，所以呢整个大陆降雨量减少以后呢，出现了这个灾害，所以就是认为可能就是唐朝灭亡的气候原因。就说粮食种不出来了嘛，它没有了水嘛。那么所以可见呢，极端气候不见得是今天才有。那既然说是千年不遇，那就是1000年前也有过嘛。那个时候也没有什么气候议题，也没有什么全球暖化，更何况近在1961年就有，虽然可能没有这次严重嘛。所以极端天气呢很可能跟这个全球变暖关系不大，而和这个改朝换代关系更密切。我们上次谈到朱可桢从天山雪线变化研究中国5000年的气候变迁，和中国的这个改朝换代是非常吻合的，所以说这里就有天象变化的因素在。那么下面简单说一下这个跟这个旱情有关的事情哈。一个报道呢说重庆呢扑灭山火需要大量的志愿者。扑灭山火是一个非常专业的工作，在一个高科技号称称雄世界的国家，怎么救火这件事情就总是要让外行去拼命呢，让志愿者去拼命呢？我记得中国曾经有过一个救火的小英雄哈，也是四川的，叫赖宁。据说是发生山火的时候呢，奋力用松树枝去扑打山火，结果被烧死了。当然是不是用松树枝去这个扑打山火，这个也没人知道，因为没人发现他，是后来发现他烧死在山上。这个被写进了教科书，他还被共青团和教委授予了少年英雄称号。我觉得这就是在害人，不仅是害了赖宁，赖宁肯定是他们宣传被害的，还会要害很多别的人。
因为你怎么能让一个小孩赤手空拳的去灭山火呢？这种事情志愿者绝对帮不上忙，只能添乱。这就是中共的思维方式。所以那天我想到一个问题哈，就是如果台海发生冲突的话，真的值得担心的并不是中共的军机、航母甚至导弹，那些都是可以对付的，最值得担心的是中共用大批的渔船，用海上人海战术发动进攻。中共真的会这么做？那么顺便再说一下，这次能源危机呢，使人们对两大新能源政策发生了怀疑，并且呢，将可能影响到各个国家相应的调整政策。一个呢，就是所谓替代能源，现在看来呢，替代能源非常不稳定。为什么替代能源，比如太阳能和风能，这次在中国干旱的时候不能起作用呢？我觉得哈，就是作为稳定的能源，这种替代能源作为补充是可以的，但是呢，它不能成为电力的主要来源。至少在目前呢，这个替代能源还是一厢情愿，因为毕竟中国增长再快的，最快的就是可再生能源了，就这些能源了。但是这次缺电的时候根本帮不上忙，因为热到一定程度以后，那个发电就成了问题了，风都没有了嘛。虽然同时有的观点表示说以后更应该减少对天然气等石化燃料的依赖，但是呢，这种想法要进入切实可行的那一步，我在可见的将来我是看不见的，它实际上是不可实现的。再一个呢，是对电动车的怀疑。和汽车和柴油车比较的话，传统能源车补充能量它是每个独立的加油站，你这家没了你开到下一家去，但电动车呢，它对电网是绝对依赖的，停电以后绝对寸步难行。电动车的这个发展哈，我觉得它的前提是风调雨顺，天下太平，这个在第二次世界大战结束到现在基本上是符合的。但是显然现在情况不同了，因为似乎全世界都进入了多事之秋，无论是气候还是政治，所以说新能源这条路能不能走通，很大程度上可能和技术关系不大，而和政治和其他的因素关系更大一些。好，今天呢就跟大家聊到这里哈。如果喜欢我的节目的话，请别忘了订阅、点赞和转发。感谢大家收看，也感谢观众朋友们对我节目的支持。我们下次节目时间再见。